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美股与人生笔记频道。本周四收盘后，我新建仓的股票 Netflix 发布了第二季度财报。财报发布后，股价在周四盘后一度下跌接近9%，截止到周五收盘下跌了7%。很多朋友看到这种情况，第一反应可能是，刚买就跌，是不是买错了？要不要止损？而对于过去几年经历过2022年 Netflix 暴跌的投资者来说，可能还会有另外一个担忧，那就是 Netflix 会不会重演2022年那场超过75%的暴跌？说实话，当我看到周四的盘后股价大跌的时候，我第一时间联想到的也是2022年。当我看完财报，梳理了公司的基本面和估值之后，我发现这次下跌背后其实有几个值得深入探讨的问题。所以今天这期视频，我想和大家讨论3个问题：Netflix 为什么会下跌？它和2022年的那次暴跌的比较，以及最重要的，面对这次下跌，我打算如何应对？首先，简单看一下这次财报，只看公布的数据，其实这份财报并不差。第二季度营收125.6亿美元，同比增长约13%，净利润34亿美元，同比增长约9%。广告业务持续保持增长，公司预计今年广告收入规模将达到30亿美元。同时，公司维持了2026年全年510亿到514亿美元的一个收入指引。从财报来看，Netflix 依然是一家保持增长的公司。但市场很多时候并不是交易过去，而是交易未来。让市场失望的，并不是第二季度已经公布出来的数据，而是管理层对于未来增长的一个预期。Netflix 预计第三季度营收指引是128.6亿美元，而市场此前预期接近130亿美元，给出的第三季度收入和盈利指引都略低于市场原本的预期。差距其实并不算大，但市场开始担心未来几年 Netflix 的增长速度会不会进一步放缓。于是财报公布之后，股价出现了比较明显的一个调整。截止到周四盘后和周五收盘，Netflix 股价相比最高历史最高，也就是去年6月份吧，至今的一个历史最高价已经回撤了48%左右。这个回撤幅度也不由得让我联想到了2021年到2022年 Netflix 的那段暴跌的历史。当时 Netflix 股价最高70美元，随后一路下跌，最低跌到了16美元左右，最大跌幅超过75%。引发那次下跌背后的信息面原因，我们回顾一下，是2022年这家公司首次出现了用户流失，不仅当季用户减少，公司还预计未来季度将继续流失客户。而当时市场给予 Netflix 高估值的核心前提，那就是用户数量会持续高速增长。当这个逻辑被打破之后，市场开始重新定义这家公司。那么 Netflix 的 Forward PE 当时从接近50倍被一路压缩到15倍左右。换句话，当时市场担心的已经不是短期的一个业绩了，而是这家公司未来长期还能不能继续成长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今天市场担心的事情和2022年担心的事情是同一件事吗？那么今年和今天的 Netflix 和2022年相比有什么不同呢？首先，今天的 Netflix 已经不是一家单纯依靠新用户增长的公司，它的广告业务已经成为了新的收入来源，账号共享问题的治理也带来了新的付费用户。同时，公司的盈利能力和自由现金流都远强于2022年。更重要的是，今天的 Netflix 的估价也相对合理。在2021年高点的附近，市场给予这家公司接近50倍的一个 forward PE，而这一次市场最乐观的时候，到本次财报后，这家公司的 forward PE 也是只是从30倍下降到20倍。从估值角度来看，市场早已经不再把它当成一家高速成长股，而更像是一家成熟的平台型企业。因此，今天的 Netflix 并不一定
是特别便宜，但是它和2022年暴跌前的那家公司相比，情况也并不是相同的。接下来我想和大家分享一下我对这家公司的一个估值架构。对于这家公司，我目前大致是这样看的：如果 Netflix 的 forward PE 高于2倍，我会等待它的一个估值的下调。这也是我之前所做的。我是一直等到它的 forward PE 到21倍左右的时候，我才进行的开仓。那么它在18倍到22倍之间，我认为这是一个比较合理的估值区域。那么到15倍到18倍之间，对于我来说，这已经是非常有明显的吸引力的一个估值了。如果市场极度悲观，把它达到15倍甚至更低，我认为这是进入了一个明显低估的区域。目前财报之后，Netflix 股价回落到$69左右，大约是在19倍的 forward PE 附近。因此，从我的架构来看，它是属于一个合理估值的。因此，维持在这个估值附近，我会实际操作去进行一个小幅的加仓。如果未来股价跌破18倍的 forward PE，也就是$60，我会进一步增加我的仓位。如果市场出现一个比较悲观的情绪，把估值打到15倍、16倍，也就是50到$55，那么我会按照原本计划完成所有的 Netflix 的目标仓位的加仓。当然，这一切都有一个重要的前提，那就是公司的长期的增长逻辑没有发生本质变化。如果未来出现2022年那样的情况，用户持续流失，增长逻辑被破坏，那么我的判断也会随之发生变化。但至少从目前的信息来看，我认为这种情况还没有发生。最后分享一下我个人的一个投资习惯。当我买入一家公司之后，我不会期待市场马上证明我是对的。事实上，很多时候，我买入的股票、建仓的股票刚买入就会下跌，因为对于一个左侧投资者来说，这样的事情在我的投资的发生的过程中是非常正常的一件事情。我更关心的点是，如果我买入之后，股价上涨了，估值上涨了，我准备怎么办？如果下跌了，我的计划是怎么样的？以及在什么样的价值和估值期间，我愿意继续成为这家公司的股东？那么对于 Netflix 来说，目前我的答案是比较明确的，未来股价可能还会继续波动，但至少现在我的投资逻辑完全没有改变。感谢大家收看本期视频。如果您也持有 Netflix，那么欢迎在评论区分享您的看法。我们下期再见。